大功告成，森林大宴会终于要开始了。小兔子点燃蜡烛，温暖的光芒照亮了整张餐桌。森林里的朋友们陆就抵达，大家都惊叫地说不出话来。小兔子优雅地向大家鞠躬，欢迎每一位客人的到来。大家开始享用美食，每一口都充满了惊喜与幸福。分享让食物变得更美味。小兔子和朋友们聊得好开心。星空下，萤火虫在飞舞，这是一场永生难忘的盛宴。朋友们纷纷起立鼓掌，感谢小兔子带来的齐奏。虽然很累，但看到大家的笑容，小兔子觉得一切都值得了。魔法厨房的故事暂时告一段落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